你们在叫咩部客栈？恁客栈偏咩话？因为你得中恁客栈偏咩话？你不到也不海河呢，也不咩不，也河呢咋咩不咋个熬煮火？你不到也不海河呢？海河呢？我们会河的。海河呢？也是柏林波，也是柏林波。柏林波。野河呢？野河呢？站。没波，扎根，扎根，熬煮火，熬煮火，也波，也波海河呢？也波海河呢？也波海河呢？也苏波。柏林波。野河呢？野河呢？站。没波。扎根，熬煮火，也不海河呢？海河呢？我们会喝的也是柏林波。野河呢？站，我喝的站字。没波扎根熬煮火。扎根就是更加就是扎根，加更就是更加。野波海河呢？也是柏林波。野河呢？站，没波扎根熬煮火。要煮酒，像一只风筝，飘落遥远的泰国地。兄弟天涯两分离，何时才能再相聚？啦啦啦啦啦啦，要做兄弟在何方？家乡亲人在盼望。